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仙人掌。仙人掌是多年生长的植物，耐寒、耐炎热，茎的生长形式很多。花呢可以观赏，它那个茎呢可以食用，这个食用价值也有保健作用。它那茎啊可以做菜肴，可以助消化、化瘀。咱们现在就开始画。墨绿来把叶茎画。叶片分别有宽窄，先蘸白粉，尖属红，时按虚起来画花。叶茎边上点上刺儿，花蕊胭脂点好它，配上墨竹很丰满。浅蓝来把水点画，这张画作就画完。这张画呢已经画完了，大家注意几点，就是画这个花的时候，一定要先蘸白粉，再蘸曙红，先上曙红。这个画这个叶子的时候，就是有宽有窄，要给它就是区分开，叫它交叉着画。其他的呢就按我的口诀来画。谢谢观看，多提宝贵意见。下次再见。